大家好，我是老翟，今天带大家来逛一逛我们合肥最大的旧货市场。老合肥人都知道，这里以前是合肥的周谷堆批发市场，是专门做水果、蔬菜、干货类批发的。现在批发市场已经迁去了郊区的大新集，这边现在改成了旧货市场，还有卖了个花鸟鱼虫之类的。这边这一块是书画古玩市场。都是一些老物件，类似于古董一样的。知道了。还有老式电话机，这铝式的皮包，笛子。古钟啊，里面还有吉他，好多乐器，缝纫机，这些都是老物件，还有衣架，这是以前的那个赤脚医生用的那个医用箱子。这一块的东西都是比较怀旧的，还有个电报机，看到没？发电报的，老式的收音机，放磁带、卡带的，还有老式的电话机，还是这种的。家居家电、厨房用品、酒店用品、空调、冰箱、洗衣机。应有尽有啊！这一排好多都是卖了个办公家居的。这边冰箱、冰柜、空调，厨房里面的锅碗瓢盆呢都有。洗衣机看起来都非常新啊。这里基本上都是酒店用品，开饭店、开餐饮店，其实到这边来采购还是挺实惠的。有些东西不必要去买新的，像桌椅板凳啦，有些锅碗瓢盆啦、水槽啦之类的。但是有些带电的东西，可能就要稍微谨慎一点，这边走不过去啊。这边这些东西相比较新的而言，要便宜不少。可以说超便宜的，像一台空调，我估计700块钱都能买得到。当然，好不好用就另外说了。床啊、沙发呀，租房子到这边来买这些家具，其实也挺实惠的。还有这种上下床，工地上面干活，一般用这个床。还有音响，这家都是搞音响的。啊？摄像，摄个像，对。摄个像干嘛呢？这拍个视频，拍个短视频。不是拍短视频，有家做什么这样那样，不是的吗？不是。上次一个不是那样的吗？叫什么？那你宣传的呀？对，我是拍了个生活类的短视频了，对。刚刚听了有个买空调的，再问他说300、400、500的都有，最便宜的300，我的天，这300的空调敢不敢用啊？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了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